家好，我是怒火太太鸟。哦，好，你们有听过卫生纸可以折纸飞机吗？有啊，有听过吗？我今天就是要把卫生纸折成纸飞机呀、你们都没有看过对不对？我今天就准备这包从美国玛莎寄来的，他说我在集8点就可以换一包卫生纸啊，对啊，然后我那时候真的很努力去集8点，然后我终于得到了，看这张白色卫生纸，帮它抠痒痒，哦，看啥痒，我白痴，我到底在干嘛啦？啊，先折纸飞机啊，一般纸飞机这样折，对不对？这样，然后破气呀！卫生纸表示不行啊，那是我的兄弟，我要报仇。那我就把你吃掉。乱配什么音效，我都还没吃呢。喂，还来？好啦，正式开始教学怎么折纸飞机，这样折来折去，然后不折了，不要来，你浪卫生纸还来哈？我就不会折嘛，还要叫我折，硬来就是一个废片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下方有个订阅，可以按个 like，也可以分享这部影片哦。我是怒火太啦，拜拜。